害怕鬼，但鬼他从未伤我分毫。我不害怕人，但人却让我遍体鳞伤。未曾经幻想过带你去到我的快乐星球，什么是快乐星球？未曾想带你研究，我发现我付出了真心，而你却只是在玩。原来爱情这场游戏我都还没摸到门儿。我求你回到我的身边，真的有想过你会？我发誓这次不再考虑付出多少错与对。躲在空荡荡的房间里，拖着疲惫不堪的身体，我在没有你的时间里，逐渐变成了最狠的自己。我多想能用音乐隔绝这一切，我不想再靠药物熬过一夜又一夜。我好怕我的现状也是你曾经的写照，而你现在是我唯一有用的解药。我多想能用音乐隔绝周围这一切，我不想再靠药物熬过一夜又一夜。我好怕我的现状也是你曾经的写照，而你现在是我唯一想要的解药。我恨我自己没什么志气，只会自言自语，都是我的咎由自取。思念的末世里，什么时候能放过自己？在这间卧室里，所有回忆都来自你。当回头看，我们也曾被当作是所有情侣的模范。我还能宠溺的把你的头发随便揉乱。也许我真的非常烂，才无法抵抗自己变成回忆的囚犯。真遗憾，我就是这么贱，承受的痛苦真的都是我心甘情愿。他们要怎么说怎么想，我真的都随便，只求你别对我讨厌，别阻止我思念，我真的很抱歉。抱歉我还是长不大，抱歉最近这座城市的大雨一直下，抱歉酒精让我对着空气在讲胡话，抱歉除了失去你我真的什么都不怕。抱歉我的情绪已经快要没法驾驭，抱歉到最后如果我真的坚持不下去，这辈子剩我在没你的黑夜游荡，下辈子别让我在悲伤星球流浪。我在空荡荡的房间里，拖着疲惫不